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6月12，诗篇22篇24节安尼讲：因为伊无看轻，也无夜间困苦人的困苦，也无对因暗面。因求救伊的时，伊就听因。三甲来祈祷，无看轻，也无夜间困苦人的天父，愿感谢你，主啊！你是创造宇宙万物，赏赐活命气息，互阮伫你的恩典中来活的真活上帝。主啊，你阁是将逐项的好，无留一项无互阮，用无比的疼来疼阮的慈爱天父。主啊，阮是卑微阁软弱，总是你有缘安尼怜悯阮、疼惜阮，互阮无离开你的恩。阮只有懊恼阁懊恼，感谢阁感谢。主啊，世间人看轻，夜渐远，有时阮也看轻家己，对家己夜渐，总是主啊，你无看轻，也无夜渐困苦人的困苦，你无对阮暗面，愿求救你的时，你就听阮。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耶稣听你，赐你平安。